饭多了没用，饭少了。这咱都怪不了。我到这瀑布是不是啊？尖子瀑布。我没去过一天，就是我们俩过来手办的。他说看下有没有人，这个就看起为了说是起码我俩有瀑布的。他说我没看过，跑着去了看了。他说尾面还有个大的，你看那小的我说了，干啥子个够了，等下死不去啊！看那个小瀑布就照了个相。后边就那个一样的火花海参就地方。树上有瀑，树下有瀑，树下有瀑，树上有瀑。对，好像有个太阳，有的，照的有那个的，你看，外面一个大的，有时候没不晓得也没去，人家那个知道上班期间报道去。这不今天建筑费就没了，7、8、9万的烟没了。前方呢到达熊猫海。